2005年6月20日，内蒙古宁城县发生了一件诡异的怪事。村民王殿阁在给一户人家操办丧事，突然一声巨响，他当场死在炕头上。更没想到，当他的尸体被推进火化炉焚烧，火化炉里又传出一声巨响。难不成这就是现实中的诈尸？王殿阁，一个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中年男人。此人是内蒙古宁城县小鱼村人，平时主要负责帮助村民操持红白喜事，是村里德高望重的一位活动策划师。婚丧嫁娶过程中的各种环节他都非常了解，谁家的事他都能给办得明明白白的。在2005年6月20日上午，村子里正在举办一场葬礼。按照农村的风俗，村子里只要有了红白喜事，村里的人都会自发前来帮忙。王殿阁自然也不例外，直接负责整场白事的策划。遗憾的是，当日的天气很不好，天气预报已经预报会有暴雨。老者生前在村中很有威望，所以前来帮忙的村民很多。为了感谢